Hello， 我来了。今天包的是一个，这叫什么来着？寿司不对，这叫紫菜卷。不对，海苔包，紫菜包饭。今天吃的是紫菜包饭做的这个包饭。这个我做的是2层的皮儿，如果是1层的皮儿的话，特别容易破。如果说就是不喜欢吃太厚的，也可以做单层，但是真的非常容易破。芝士年糕，嘿嘿，玫瑰姐给接走了。我这个是芝士年糕中的芝士，哈，这个年糕本身它就是芝士年糕，但是我又撒了好多的芝士。果然是芝士改变命运。我这个锅有点大，汤有点多。不过还是挺好吃的。这个皮儿泡到汤里面，马上就化了。换了一个这个小盘儿，刚才那个汤太多了。为啥芝士年糕不拉丝儿呢？我已经做了2次芝士年糕了，都不是非常拉丝儿。
我还剩了2条，留到晚上吃。OK， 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拜拜。